各位朋友，各位菩萨，大家午安，阿弥陀佛。少造业，多念佛。我们脸书直播等一下来处理。昨天的豆点运算值有看没有懂，所以用网络上查就可以补充了。那这是官方文件啊，逗号运算值。哦，所以孤品 true statement 的会尔是整个孤品起来的，需要预期的语句。那你看 comma operator represent西或西交加来了 token， 和令牌代表，所以这个 token 原来就是一个象征，那原来是地那个硬币象征，就是逗号来代表嘛。二元的运算值，标记表示，标记。哦，原来 token 跟这我们不要。我们再温习一下，我把它弄清楚了。你看它贴上为什么要那么久？它一定要找那个定位。我觉得 Word 后面那个程式在跑。First operand and discard the result， 怎么跟那个一样 ？And then evaluate the second operand and return its value and type。There is a sequence point between this evaluate。其实整页翻译也可以啊。只有这句话不太一样， the use of common token， 对不对？逗号令牌，好像拿了一个令牌要表示什么的，令牌是来表达命令，不是那个牌子嘛，对不对？ Token as an operator is distinct from its use in function call and this definitions variableDeclaration, in num declaration and similar construction, this is where it acts as a separator. So
只是表示一种隔开啊。语法是什么？复习哦，再复，其实就是同一副词，又一次，再一次，嗯，那复习其实就再习的意思哦。How does the common operation work in C? For example, if I do.先加星号。BC 逗点运算值是它这个是错误的，因为逗点运算值的阶层是最低的啊，优先权利166也都背起来了，对吗？你如果用指定运算值的话，它是倒数第三名，对不对？一定要刮起来 B and C 啊，我们这个可以这里做嘛。明白。原来是这样，然后这里做个中断点，复习一下。然后我要显示 A 大括弧。会再输出，我们这里变成即时运算式，你把它执行完了，还在建制，不就是这样？我们准备脸书直播。机的容量满了，我把脸书有四 G 耶，那不知道为什么，可能直播会越来越多。你看 ASE 啊，你也学到这个如何在理论上是啊，
应该是这样。嗯，暂停一下，阿弥陀佛。好，我们继续啊，阿弥陀佛。我这个印出来 A 也是一，那废话嘛，还是一啊 ，A 还是一。是不是？那 B 和 C A 等于 B 和 C 传回 C 的值 ，A 还是一？错了，这下错断点。对啊，要前面学过，它这个是要，你可以下两个，嗯，这个是要 A 是一样。这一个也一样，你就知道它在不同阶段的时候是为什么？哦，这前面的，所以一它会变三嘛，对吗？它会传回右边的值，对不对？对。最后 S3 你就知道这个运算值是干什么用的，嗯，它等于是两个评估，然后左边的会评估完了把它丢不传回值了，就是，那不左边要干嘛？左边评估意思就是说，比如说我这里哈 B 减 A B 等于2 B 减 A 对不对？B 减 C 好 ，B 减 C， 然后最后我要，印出 C， 印出 B 减 C， 不行啊 ，B 减 C， B 减 C， 怎么样储存 B 减 C？ 这里也印出 B 减 C， 可是我怕。我的意思就是它这个一定它这一个运算值逗点运算值它不传回 B 减 C， 可是 B 减 C 会被评估嘛，所以 B 减 C 一定会传回一个值，哦，所以我怕我这样啊，这就低了，对，那就低等于应该是这样，然后你印出低来，这是前三行不要看哈，对不对 ？A 是三。B 减 C 是负一，对，所以它印出 D， 对 ，B 减 C D 确实值改了 ，D 原来没有初始化嘛，此时的 D 是，变成负一了，嗯。可见那个负一是被丢掉，可是它还是会被算，嗯，
月还是三？对不对？第一已经被设定成负一了，嗯，这个中断点蛮好用的哦 ，Action。它原来教我们是在 debug 里头，建置就建置的结果，建置顺序。这也是 Kirio， 啊，这没有工具页，好，这样其实不用看了，其实大概就知道它 Common， 我讲的一些都抽象了，而且你看言简意赅一句话就代表了，啊，我也丢弃，跟那个这本书一模一样，不知道谁抄谁。啊，他说 run this code， 这是 other reference， 对，他引用这个。Run this code， n 等于二 ，m 等于七，有吗？output， 你看输出的是这个，它也是用 output。我们用 Visual Studio， 它有这个可以用。那这个是。怎么少一个？你这前面要空一个，你这里再那个，它才会变超连接。我们看一下 ，in 等于一，对 ，n， 所以 n 等于加加嘛。一增加一，它没有回圈，所以 C out， 因为它要需要 C out， 所以有这个。M 等于那个，加加 ，M 等于 M 加加，那这里它也 C out 一次。哎，等一下，它两个。n 等于二 ，m 等于七，n 等于加加 ，n 等于二 ，OK，n 等于二，传出这个东西 n， 然后左边的都舍弃，它只传回右边的，是这样吗 ？n 加加。哇，它一二三用了三个 ，n 二还乘以一，
二还乘以 n， 其实是这个被传回来嘛，是 n， 那这个它是要传回 m，m 是 m 加加 ，m 加加是一，这个传回二嘛，这里 m 变二，然后 n 是 n 已经我们前面算过，它是左边的被评估，那这要怎么算？它是右结合，左边啊，左边到右边估算，再多个逗号呢？他没有讲它是什么结合。那顺序是左到右估算。2 m， 这算是有被加嘛？可是传回的值是二加，再加一的话就是。你看他的意思就是我传回来的只是 m， 对 m 等于 m 嘛，啊，这时候 m 我还要再加加，那这里是2啊，不对，可见他这里一定有动，这里还要再加一，所以他这里要变6，对不对？对啊，这个弄懂应该就差不多了，嗯。这里我要印出的是 n， 那也3，啊 ，a 是没有被定义的，啊 ，define， 所以它输出不出来，它的输出就，然后 a 已经没有 n 的意思。这时候 n 等于3，在这里的时候，这一行还没执行的时候 ，n 是3。那 n 是3，也就这里是3哦，3乘以2是6，没错。对，那 n 为什么会是3？你看它，啊，这里要印出 n， 它会输出右边这个嘛？你看我们这个 Ctrl+F5， 它为什么会有第一二？第一行就是这一个。它是分行嘛，我换猩红色，然后 CR 它没有用 U 型，所以它要这个，我们用了其实这个黑色 CR N 等于，所以左边会被估算1加1是2，然后这时候 N 它会被执行却不会被传回，是这样嘛，所以它还是会印出来1加1是2，然后这里再加一次1加1，前缀的是它直接改值哦，
这个不会被传回来，可是一加一再加一是一，二变三了，二变三，对，这里就三乘二等于六 ，n 等于三嘛，对，就是这两个，它加了两次，所以这时候是 n 是三，然后，所以这里是，这里是二，这里是三，对，评估一次，可那个值都丢弃了，所以三只有在这里，它没有。丢弃就是它不会传回来了，不是真的丢掉、嗯、所以它这里还是可以用、嗯、然后这个是因为的逗号它传回值，它外面为什么还要加一个、嗯、因为整个逗号运算值它是比 assign 低，所以它要整个刮起来，对不对？对，嗯，其实逗号运算值这不是条列式，左边被评估传回右边，对不对？然后左边被评估，这个值被丢掉了，嗯、可是你被评估，它就会印出来，它不要这个值，然后哎，那个丢掉不是归零啊，它还在二，这时候再算一次变成三，然后呢一样，它又不传回来，它就继续看，就等于它其实是一直往右边找，对不对？哎，最后最右边的才会传回来。就会传回给 M 去设定，对啊，啊，这样就几乎就懂了，对，这不用这个从这一天，只传回最后一个逗号右边，但这个结果如果前面有更动，一样会被估算，只是不传回前面逗号间的运算式结果值，应该就是这个意思，对吧？前面都会算，也会执行。及前面的逗号两端的运算式都会执行，也会影响那个变数的值，但是不作为此逗号运算词组。逗号的传回值，传回值是传回最后，最后一个。逗号运算值右端，右端运算员的结果，这样就真懂了，这我还安心，那其他就不用看了啊，一大堆还有英文能力，大概就是这两个，那这个我们已经注明出处了嘛，那这是官方文件也可以看吗？我们前面有个有了吗？就这个吗？之前就加了，这是官方文件。
Who one is expected？ 讲的都组合成一个运算子。To seven 将两个乘数字组合在一起，那这个一序列的怎么办？就不止两个，他说一个逗号组合两个，然后会有这一组组成的是被。太期待，太期待，这要怎么翻呢？你们可以再看例子啊，有时候看例子还比较实在。output 你看它有什么 ？output 的，这 output 它哎 point in 啊，就是刚之前我们学那个黑人女孩，黑人美女，她就说她在学校也喜欢你这个 point。对不起啊，我都没有记人家的名字哦，因为英文太烂。这里印出来会是20，那这个都是特殊字，那个他的目前都还没教啊，特殊的这个格式啊，这应该是格式，后面是印出了字，意思就是印出 i 啊。i 是10 b 20 c 30 i 等于 b c， 哎 ，i 等于 b c。印出 i 等于 bc， 你看两个刮起来不一样，好奇怪，可以这样哦。i 等于 bc， 这什么意思啊？那这时候是 i 是20，b 指定给他嘛？啊 ，c 呢？好奇怪啊，这个语法没有问题。这样可以加逗号，啊，把它当运算子嘛？那这时候。左边是合法的，那你右边这个加个逗号是什么意思？这个 OK 啊 ，i 等于原来10被设定为 b 的值，对不对？这是 OK， 那这个一定设定很细嘛，因为这两个 b 它还是评估嘛，可它没有运算，所以还是20 ，c 是30，所以 i 它这个这一组逗号它传回右边，所以 i 这时候是30，这个很容易理解。可是我不懂的是为什么？这个是合法的语法，这是什么意思？这一块是什么意思？然后 c 的值也没有动，还可以这样 ，i 等于 b， 可以这样吗？太奇怪了。一个，我刚有给人家按，哇，哈 ，C++ common operator include Studio H。他用 Studio H 才行。还是可以。所以这个他就形同那个嘛，他 output 他这里不会印出来。可是在他这个 print point for 这个 point for 应该是一个格式 int， 它是这个字 int 的字 c 的 decimal 啊，不是，你看长子的字元是一个指标，长子指向长子字元的一个指标，所以这字串字面值嘛，所以可以作为字元的，它是一个指标。哦，所以这个这里是读成字串字面值，做成字元阵列。那阵列的话，通常在用都是其实就是它对它的指标，这是它的 format 没错，后面是它的那个。可是这个看它的语法是什么 ，i 换行 i， 哦。意思
这个百分比当然不是求余数，这个格式里头的特指定符号。我们说求余数或求模数，模是模特的模啊，模范模。那时候是这个百分比符号，然后这里是格式标号。那这个 I 就是它在这个格式里头，就是说我这个 I 要带到这里头，然后后面一样是一个字元就换行，所以它列印出来为什么是刚刚那个，对不对？二十一行，那这里就是这一个换行，是蛮简单的，可以学起来。Print form。F 应该就是 formal 嘛，就是这个 form， 哦，就是格式化列印出。那这个是在哪一个地方？我们上一次有按住 Ctrl 再按那个，就可以看到它的global scope print 它是在建置我们那个 CPP 里头档案就存有这个所以它定义是这样，它是印的值，会传回印的值，然后它有这两个参数，然后 divide f， 印是 result。Return result， 这里已经出它的，可是这里还是它的圈圈呢。来 define L， 和 L 是就是，那么我们看这里，偷看这里，所以这里应该还是前面它的。这里因为可能是 L 是它出去，这里是另外一个了。它后面有加个 SL， 这个它会传回这个 result 是 in， 然后 list 这个别名，字串阵列的指针的一个别名，所以字串阵列字元字串字元阵列的指针字元，对不起，字元的指针。没有阵列，这又是引用另外一个，引用来引用去，按住 Ctrl 又可以跳到这里，对不对？然后要回到上一次编辑的地方，就 Ctrl Shift Back， 然后回到上一次浏览是 Ctrl 减号，然后 shift 减号就回来这里，两边巡了。Ctrl shift backspace 就回到我们刚编辑的地方，对。所以这个是在这里头的存的。按住 Ctrl 再按滑鼠左键就可以调。以前都不知道。我回到刚刚不是 auto 向左键是 Ctrl 键，那以前不知道都用这一个 go to definition shift F2， 你看是一样 shift F2 就比较啰嗦嘛，纯粹用键盘操作当然 shift F2， 有在操作滑鼠就是 Ctrl 更方便。刚刚我们大概花了，这也是它的 tip， 有吗？如何在程式码间寻呢？Ctrl
按住 Ctrl。我们就不要滑出走，就 click 了就对了啊。到定义啊，等于是 Shift F2。然后 Ctrl 加减，就是回到上一页，Ctrl Shift 加减，就是会往下一页，往下一页。往下一页，那 Ctrl Shift Backspace 等于那个 Backspace。Backspace 是我回到上次编辑。不用那么大事，好，回来我们这里，用 C 语言写自己的 print if 函数，自己的 print if 函数，这是逗号运算子，这里顺便学到这个。以后有机会再看。大概三五的时候有讲到这个，主要是这个逗号运算子，然后这个出来的会是。23次，对，印出来是23次。Output。那要分两行吗？因为这有空格。好，这样就 OK 了。只是这个哦，不知道为什么，这个还看不懂。我加了一个 i 嘞，对不对？这个很特别，为什么可以这样写？我还以为在定义才能这样逗号。这时候逗号又代表什么，对不对？我来加一个 i 啊，正确嘛，程式没有问题。哇，应该要快一个钟头。
好，逗号运算子先这样。那这个卡玛尼这个做参考资料就好。这跑到 how does 当然不行了啊。这是 main include， 应该是，这里给他那个好，哦，最后才是这一篇。形同，可以格式化印出，啊，这是 upper other reference。第二天卡嘛 ，operator。又清楚了，好，安心的关了。这学问要这样扎实，我们是因为时间成本考量的，没办法，不是说。只要时间允许，应该都是要把它彻底弄懂。就像我们教国文嘛，你们要真懂，不要假的。好，那是广告嘛，接下来是型别转换，我们休息吧。哇，脸书直播忘了，好，159页。哇，这一休息要很久，因为今天有 Friday 那个电影要看。我们暂休小歇一下，阿弥陀佛，少造业，多念佛。